Hello， 大家好。那在上一集我改装远近一体大灯的时候，因为我还有一些线路要牵，所以我把中控台拆掉了。那现在车子非常的乱，因为中控台也还没装回去。那我今天就要把之后可能会用到的线路先牵一牵。上次我有提到车头的雾灯我已经拆掉了，因为雾灯的功能对我来讲没什么用，因为我时常在外面钓鱼或者是露营的时候，前面需要照明。那我今天就要来装上不是雾灯的雾灯，因为我把它当成照明功能用，然后我会拉线到后面接副电瓶，不要去使用车子的电瓶，就是可以开一整晚。那这个灯一个30瓦，那我也没使用过，等一下装完再来看一下效果如何。然后还要换一下倒车灯，因为这个倒车灯非常的暗，在里面开车的时候都看不到那个后照镜离后面还有多远。等一下拉线会用到很多种不同规格的细胶线，那我们改装露营车都是用这种比较好的细胶线，耐高温，8号的、10号的，还有15号的。那这个细胶线号数越小越粗，耐电流也越高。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好，那我们从最简单的开始换起。那后面这个倒车灯跟刹车灯就2个螺丝拆开，灯泡换上去而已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好了，我们装好了，这非常简单。那这个倒车灯打倒车档的时候，它就是会先闪3下警示，然后再恒亮。那我们等一下再来测试。我们先去装雾灯 ，LED 的雾灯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下面这个螺丝非常的粗。那这个螺丝大概我也不知道多大，可能有4分吧。德利卡原厂的雾灯安装的位置，这个洞是非常小的，所以我们要先钻洞。让这个新的这个雾灯螺丝可以穿下去。那我们等一下新的雾灯会从这边下去，这边有一个保险杆跟车体连接的铁杆在这边会挡住，所以我们可能要钻在这个位置。2个洞都钻好了，那在装上雾灯之前，我们要先拉线。那我刚有讲，我的雾灯是要拿来当照明用的，我要接到我的副电瓶，所以我要重新拉线。那其实线我上次拆中控台的时候就已经拉好了，在这边。那这个线不是很好拉，反正就是照原来雾灯的线进去，从车底副驾驶座的地方有一个洞。可以穿线出来，然后套上这个 PVC 软管，保护一下电线，然后从前面的散热片那边穿出来，线从副驾驶座那边进去之后，沿着中控台一路往正驾驶座固定好、束好之后，经过这个 A 柱往后拉。And it's twisted, you've been gifted with the evil voodoo. Got me coming back for more, even when I've been screwed. Dolls full of pins, pierce my heart straight through. I got issues in my head, I like you in my bed, but you keep me on red. Oh, everything is like a test, I better not text or I'll come. 我们把雾灯装好了，然后里面的线路也全部都牵好了。那这边我做了3个开关。这个有一个大灯图示的，就是我雾灯的开关。第2个，这个有一个电瓶图示的，就是我之后要接太阳能板跟车充系统的切换开关。那这个盖子我装坏了，所以它有一点不合，我要再换一个新的。那第3个，这个有一个开关图示的。就是我上一集远近一体灯装的控制原车进灯的开关。那把这个中控台装回去之前，我还要在这边再加装一个 USB 的充电头。在之前有一集影片，我改装这个电压表头，就是把车上的这个原来这个洞，就是电子时钟的，我把它改成这种双 USB 孔的电压表头。那时候我只是把它喷呢，后来我又给它贴膜，就更漂亮了。那因为这只有2个 USB 充电口，像我们这种
重度的3C 使用者是不够用的，所以我打算在这边再加装一个。那车上的线路我们刚看到已经预先牵好了，那现在我们就来挖这个洞。那我打算装在这个位置。2个 USB 电压表头都已经安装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把中控台给装回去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，那我们全部都完工了，那我们就先来试一下倒车灯。再来试一下雾灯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新的雾灯非常的亮，中间这个原车的时钟表我改成电压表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电瓶电压已经剩 11.3 了，因为我刚玩大灯玩很久，然后2个 USB 的电压跟电流，因为现在没有插，没有电流。那另外这一颗是一个 PD 的接头跟一个 USB 的接头，那这边有一个开关，也可以显示电压 11.2。好，那我花了大概2个晚上的时间，把之后用到的线路给它牵好，然后也装了2个 USB 的充电表头，还有雾灯跟倒车灯都给装好了，那感觉非常的不错。那这集影片就分享到这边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Please enjoy it.